今天一早，小林就来到村民家里。村民说，他们家里有一台闲置的拖拉机，自从更换了新的设备之后，这台车子就一直闲置在这里。不过因为闲置的时间太长，导致这辆车的车况并不是特别好。收购回去之后，也不知道能不能修复。最后，小林还是按照了说好的价格付给了村民。这个时候就该想办法将车子运送回去了，毕竟在这里也是没有工具进行维修。在当地，这种老式拖拉机还是比较多的，不过大部分都是闲置下来。小林也是收购回去修复好之后赚点差价就卖出，因为之前已经把车子的轱辘给卸了下来，所以现在需要利用到千斤顶将其举升，然后再把轮胎给安装上去，才能将车子弄回去。在经过长达10几分钟的尝试之后，现在已经达到了安装轮胎的高度。这个时候，小林也是将废弃的轮胎给搬了过来，并利用螺丝给固定好。完成了轮胎安装之后，现在的弄回去就方便多了。虽然已经装好了轮胎，但是车子是没有办法正常启动的，所以小林也是打电话叫人过来帮忙。很快，老王就将拖拉机开了过来，准备利用这辆拖拉机将车子拖拽回去。在固定好布条的情况下，车子开始缓缓地向前开去。因为距离院子还是有一定的距离，所以拖拽起来还是比较困难的。在经过半个多小时之后，此时的拖拉机已经回到了修理店。这时，小林及时地将上面的绳子拆卸下来，并且将拖拽的费用结算给老王。这个时候，小林开始检查车子的损坏情况，看看需要订购什么配件才能将车子给修好。他先是利用气枪将上面的灰尘吹干净，然后再检查要维修的地方。因为经过一早上的忙碌，现在的小林是又渴又饿，所以他想着顺便去集市购买一些配件，然后再吃点东西填饱肚子，并没有休息，而是想着尽快的将车子修好。因为过段时间就到了夏季耕种的止时间段，所以要在那个时间点到来之前修好，这样才有可能将车子售卖出去。随着小林的拆卸，现在车子大部分的配件都被卸了下来。因为这个拖拉机闲置的时间是比较长的，因为车子的大毛病也是不少。为了一次性将问题解决，小林尽可能将上面的配件全部拆除。就目前这个状态，发动机也是需要大修的，因为里面已经出现了渗水的情况。这次重点维修对象就是发动机，所以说这也是比较费时间的。此时的小林只能说内部的零件不要损坏，不然维修好，到时候也是亏本卖出去的。在经过1个多小时的拆卸之后，气缸盖总算是给搬了下来。因为长时间没有得到妥当的保养，导致内部的机油已经全部凝结，必须经过清洗之后，这样才能将其维修好。就目前小林判断而言，内部的零件是没有出现损坏的情况，不过需要清洗之后重新加注机油，毕竟所有的零部件上面都沾满了油污，如果不经过清洗的话，很容易出现拉缸的情况。这时候小林也是拿来了柴油，然后统一的将缸体清理了一遍，下一步再把油底壳也给拆除下来，然后转动曲轴看看有没有卡顿拉缸的情况，等问题全部排查，就可以放上新的气缸垫。下一步就可以将气缸盖重新安装回去。看目前的状态虽然是黑了一些，但是也不会影响到后期的使用。随着发动机开始安装回去，现在管道也需要重新对接好，并且将气缸盖给固定在上面。完事之后紧固一下螺丝就可以了。经过检查，发动机没有问题，剩下有问题的话基本都是一些小问题。等将车子装好之后，重新往里面加注润滑油，然后再往油箱中加入燃料，把备用的电瓶拿过来给接好。这时候就可以尝试车子的启动情况，可以看到直接一次性就将车子点燃。果然这个车子没让小林白忙活，随后他就开始将零部件重新安装回去。等小林安装完成，就可以开到外面试车，确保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再卖给顾客，这样生意才会做得长久。经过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就开始喷漆房，等后期翻新之后就可以直接卖掉。